我把 DJI Neo 2带进山里啦。DJI Neo 2号称是你的专属摄影师，最大的卖点就是避障跟拍。这里我就不多讲 Neo 2的 spec 了，我就直接跟大家分享我把 Neo 2带进山里跟拍的实测结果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马来西亚的登山博客乐飞林。我们都知道无人机一般是要在空旷的地方飞的，但是身为一个马来西亚登山博主，我真的很想看看 Neo 2在树林里的跟拍表现到底顶不顶啊！我们都知道树林里的障碍真的很多，所以放飞的时候我都逼着自己不去看它，不然我应该会心脏病发咯，因为我怕撞击啊！我选了一条下坡路，放飞过后我就不去看它了。基本上 Neo 2会紧紧的跟着我，就算中间有人挡着，它也会想办法跟到我，所以反而是跟在我后面的人被吓到咯，因为他们亲眼看到 Neo 2是如何躲闪那些障碍的，不但没有撞到任何东西，甚至是从树枝之间穿过去。果然 Neo 2的避障跟拍真的很顶咯。虽然我不鼓励在树林里这样飞啦，但是你觉得 Neo 2的避障表现如何呢？马上留言告诉我吧。